大家好，我是 DJ 阿周，今天要为各位介绍的是岳麓山国家重点风景名胜区，它这边有一个登高路，还有一个步行街，这边呢基本上很多美食都在这里，我们就稍微逛一下，带各位看一下这个整个街景的情形。有闻到臭豆腐的味道。他不是我们一个办公室，就我们开始第一楼。谢谢您，谢谢您，谢谢您，我可以理解。臭豆腐。这间臭豆腐所有。欢迎进店选购。欢迎大家来到潮汕。湖南土特产，牛奶有送，黑马牛粪，三角猫粉，臭豆腐，臭豆腐，湖南素食。又看到无孔不入，茶颜悦色。脆皮臭豆腐都有看到，不是黑色的。对面这家，你看还糖油花花。那个排不久了。清爽解腻的柠檬茶，柠檬茶的工商银行。走出来了。
好的，以上是岳麓山登高路这从上面走下来的一个整个街景。影片就拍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同时分享给你亲友。DJ 亚洲有你的支持，我才有动力继续拍下去。我们后会有期。